因涉及逃税遭到中国官方封杀，重挫演艺事业，形象跌落谷底。近年来他积极复出，早前出席时装周，多套造型获得众多好评。不过日前范冰冰最新造型却让网友看傻眼。范冰冰近日晒出为杂志拍摄的最新画报，她一连换上多套服装，但发型却是马桶盖短发，且和已故艺人诸葛亮招牌发型十分相似。照片曝光后，就让许多网友忍不住留言狠批：很难评的发型，应该换个造型师。最近出来的造型都好老旧，姐的时尚遇到什么瓶颈了吗？不过有部分网友认为范冰冰不管什么造型都可以驾驭，依然相当好看。Bye.